如果你需要一个很好的理由留在家防疫，或是乖乖遮嘴巴咳嗽，这则故事可能是个很好的理由。一位来自于伦敦东南部诺伍德的33岁 Uber 司机，先前因载到一位在车上不断咳嗽的女乘客之后，而不幸死于新冠肺炎。女乘客搭乘后不久， Uber 司机 Ayub Akhtar 就开始出现呼吸困难的症状。他告诉家人和亲戚说，他认为女乘客有感染新冠病毒。和妈妈以及兄弟姐妹住在一起的 Akhtar 很快就出现了新冠肺炎的症状。在和《每日邮报》的访谈中，兄弟 Yasser 说 Akhtar 告诉他们有关女乘客不断咳嗽，让他非常担心。Yasser 补充说，夜晚能听到 Akhtar 从卧室传出来痛苦咳嗽和呼吸困难的声音。Akhtar 一开始先住进克罗伊登大学医院，然后被转往圣乔治医院，之后开始呼吸状况更加恶化。住院后，他发简讯给家人说：“为我祈祷。”这也变成了他给家人的最后一封简讯。无法呼吸后 ，Akhtar 最后于上周五在加护病房死去。他的家人对外表示，除了新冠肺炎外，他从没有患过重大疾病。大家请记得，待在家也能救命。